5个获救的小奶猫，有2个被领养，可乐还有巴乐，剩下的此慈和吉祥如意留在了我们工作室。6个月过去了，领养人说要带可乐和巴乐回来探亲，真是又激动又紧张。不知道可乐巴乐还记不记得自己的兄弟姐妹，还记不记得我们？嘿，好，可乐巴乐今天是回来省亲。嗨，变得好大只哦。怕怕吗？巴乐啊，天哪，哎呦天哪，好可爱。瑶瑶认识他们呢，你看。还认得吗？肯定认得，瑶瑶。我打开给他。好，没问题。可乐。嘿，巴乐。宝宝。瑶瑶。他们俩有点紧张。宝宝。天哪，普普真的是超棒的孩子，你看，巴乐在哈他，他一点都不会反击耶。可乐，好普普真的是超棒，超棒的，可乐宝宝。哎呀，多少有一点点。巴乐，宝宝，巴乐来闻一下。普普真的太棒了，我真的是，我都觉得自己有点过分，赞不绝口。可乐，这是你哥哥哦。才不管呢。巴乐。来找我了吗？可乐，可乐，你真是乖宝宝了。可乐，他好像有认出我。没事没事，怎么一下子让他们都出来了？可乐，可乐，哎呦，他蹭我了。巴乐，巴乐宝宝，没事，让他冷静一下。让我先照顾一下可乐。可乐宝宝，他们好像是在确定是不是他兄弟。对，他有在确定。有点紧张。哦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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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，宝宝是吗？他还没唱我。可乐，他又蹭我了。这是平衡吗？可乐宝宝，哇，看得真的超开心，就觉得他长得真的很壮，现在。9点都经9.7了。哇。怎么没有人理我呀？小雨婷说。对，他很困惑。摸，小雨婷。没事没事，让他们来，没关系。不打不相识，我这样来。但是他们几个都还好，你看着。如意，你现在不要过来，如意。我们超棒的。还有这
直接动了。冲过去了，他是不是要进去？等一下啊，不着急，我们一步一步来。但是可乐瑶瑶她真的没动过，你进来以后她就没动过。那就不用把瑶瑶放进去，其他的都进去了吗？可乐巴乐现在还那么紧张吗？快！哎呦，他蹭我嘞！哎呦，巴乐，可乐要不要出来了？来吧，可乐。哎，我跟他眨眼睛，他立刻就懂了。可乐，你看他又蹭我了。哎，他又在蹭我了。他打哈欠了，你看。他稍微待一待，他就习惯了。来啦，可乐，来，过来，宝宝。我来了，我抖了也陪你一起抖了。闻到什么气味？没有，可以吗？不怕，乖，可能大宝宝没事了啊。可乐在召唤你。好感动啊！还有可乐。他是谁？二当家。二当家。领养人已经答应隔一段时间也要领养慈慈，他已经帮可乐、巴乐和慈慈都买了医疗保险。巴乐。你不要怎么出来呀？巴乐，来，他可能不知道怎么出来的，后面就可以出来了，可以了。对，这样可以出来了。来了，宝宝，你看，可以出来喽！来了！哎呦，巴乐，可乐他很聪明，我不是买了那个冻干吗？放在盒子里，然后他有一天我睡得迷迷糊糊的，那个时候也5点多，他把那个冻干直接叼到我床上，之后呢，他就在我耳边叫喵喵。他叫你开给他吃。对，他就叫我开给他吃，然后看他这么厉害，我肯定马上拿出来开给他吃。哎，他开始吃了，说明吃这样就放松了。谢叔，你弄一点给可乐妈，让可乐妈给巴乐吃。他等一下自己会下来的。他在家也是的，在家我喂给哥哥，他也是先看一会儿，先看了哥哥吃几口之后，他就会自己过来。你能不能赖一下？棒棒，过来。会吃了。这样是他们消除隔阂的好办法。也行。还好那个地板现在已经很干净了。他们现在好像比较放松了，我们要不然把婆婆也放出来吧？来吧，刚才哥哥的，给你吃。哎呦，棒棒！婆婆，你又来训练可乐啦？现在有他们是的生活快乐了好多。对啊，每天就想赶紧下班回去看他。婆婆，你干嘛一直在玩扫把啦？婆婆，虽然婆婆喜欢玩，但是扫把还是记住，扫把还是收一下，不要让她玩，毕竟比较脏啊。这个是洗过的。哦，洗过的是吧？他这是比洗过的扫把。看的时候已经长到了，然后前天问了些数，他们说长了200克。
上次来，婆婆上次来可能是被扫把咬了一口吗？在睡觉。哎，小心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不怕，不怕，我们回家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！来，小心，小心！宝宝，要不然从前面进去也行。没事，不要交给他。来，来，哎，快跑！真棒！哎，小宝宝，然后就是好了。棒棒。可乐还没玩够呢，不怕吧？真棒！不怕啊！好。太好了，谢谢你带他们过来。好，最开心的是我跟西叔，那太好了，真的是超开心下次的。有时间多点带他们过来。李雅人说，她的外甥女专门为可乐巴乐写了一篇作文，被老师表扬了。小姑娘很想养猫，但是父母不答应，所以她经常找可乐巴乐玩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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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你谢谢你，好，拜拜。